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今天小编带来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，我的楼兰是云朵演唱的一首歌曲，受到了网友和业内人士的一致赞许和追捧。云朵以清唱的方式拉开了整首歌，伴奏声音凄惨悲伤，音色动人心，唱得响亮动人心，那种悲伤的旋律环绕四周，炫音伤感情，整首歌没有一个爱字，却把爱唱到了骨子里。你从不小心把倩影靠在月亮上面，万顷月光舞动着你珍惜的钱换来的不是感情，是烂钱，金钱只能让你的生活过得奢侈一点，只有真爱才是一辈子的财富。云朵出生在四川阿坝地区的羌族自治州，高原的人文气候塑造了她阳光淳朴、天真无邪的性格和宛如天籁的好音色，此歌一经推出就被广泛用作铃声，真不愧是高浪的徒弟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希望小伙伴别忘了关注和转发哦，拜拜。